在呼啸。是你？看来这年头阿猫阿狗都可以进球场了。我不跟邪恶打交道。十秒倒数。生命杀光，浪费了不少时间。做堡垒，我会以圣光之名惩戒你。分了白弄，我就勉强答应吧。奖励你的贡献，选择天赋，让救赎之子燃烧。各位英雄，祭坛很快就要出现了，做好准备，你们得快点占领祭坛。会奖励你奉献。你来的畜生！审判！听从月牙王的号令，本王会奖励你奉献。祭坛是我们的了，对守墓者开火。这就是你在万象界狱的下场。为了天谴军团，各位英雄，你们做得很好，让守墓者见识我的力量。
他的战术。快占领祭坛，让守墓者死无葬身之地。为了血色十字军，什么路？不错，继续服侍我。不错，继续服侍我。守墓者的末日降临。这是我的地盘，谁也别想拦住这里，我不会束手就擒的。牺牲都值得。痛恨这个地方。祭坛快出现了，英雄，做好准备。祭坛出现了，快去启动他们。痛恨这个地方。月牙王，这一次你输了，以后别想赢。剑士无尽的誓言吗？准备好。这叫误会。本王看在眼里。选择天赋，前程必有回报。尽管之后祝福我。就要出现，我答
当时能派你去安抚哈尔的话就好了。好多不是对话。本王不讲理的动静。英雄，动作快，别让守墓者的手下抢先一步占领祭坛。最厉害的医生，李耀峰，这里没有你的容身之处。什么？我是说，这根本难不倒我。我也开启了一座通道。选择天赋，祭坛就要出现了，快准备行动。给我除掉这！快夺取祭坛，别让我。失望，绿亚王，你的末日到了。我是这里唯一的统治者。我用这里的力量来对付你。英雄，就是现在，将祭坛献给我。怎么弄？红心协力得第一。这就是你在万象界狱的下场。我会用这里的力量来对付你。
见识无尽的神鞭吧！塔塔兰姆圣殿。你为主人贡献良多，审判从不羞耻。英雄就是现在，将祭坛献给我，我受够了，快摧毁守墓者的核心。做得太棒了，要杀连杀，痛恨这个地方，祭坛就要出现了，快准备行动。英雄，动作快，别让守墓者的手下进入，一同占领祭坛。我又控制了一座塔，六座塔全都是我的了。对守墓者开火！守墓者，你的力量会属于我，就跟其他人一样。我们失去一座塔。见识无尽的深渊吧！我当时能派你去安多哈尔多就好是我们的吗？对守墓者开火！
各位英雄，你们做的。史诗。